现在台湾很多青少年会被抖音害死、他现在也被我们界定成危害产品，就是境外敌对势力可能可以实质控制的这个产品。你们这些人危害产品，这么多人、你们有没有被危害？你们这些境外势力，妈的嘞，这么多共匪在我聊天室里面，身为一个台湾人，你对得起中华民国吗？看着我眼睛跟我讲，看你，你有爱台湾吗？你这些人都不爱台湾，不滚！白鬼呐！呸！身为一个中华民国台湾人，用抖音，你看我的手机没有，没有抖音。